第十九代摩诃迦叶尊者，西天第一代，本名毗波罗耶那，父尼居卢陀杰波长者，母名香智，乃婆罗门族的大富豪，居于中印度摩羯陀国首都王舍城不远的摩诃梭罗陀村。记首曰：本来富有法，富了言无法，个个须自悟，悟了魔无法。